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聪贤老师。那接下来我要来示范一个很强的功能哦，叫即时协作设定。那什么是即时协作设定呢？我们可以让同学在老师的这个白板上面进行脱衣配对的一个活动。那这怎么做呢？首先在仪表板的地方，我们跟各位提一下。那我们刚设这个是，这是学生端的画面，对不对？你必须切换到什么？老师的画面。让老师的白板，让同学可以一起参与哦。这第一个，第二个，请各位把编辑的功能打开它。还没有完喽，还没有完喽，请你回到 My Viewport 这个地方，接下来选这个呢，齿轮的地方，好，往下拉，这里，请各位呢把这功能打开，即时协作编辑功能打开它，预设是关闭的哦。当你打开它，才有更多的权限可以做脱衣配对的工作。那现在我示范一下哦，如果这是来，我现在要移动，要选哪一个？好像没到，先把这点点删掉吧。哦 ，Ctrl+Z 后尾，来移动要使用这个，被你选到谁的？我们先把它点点删除。好，要上去之前呢，来再点这个选取工具，点了它就可以动。我现在在点的时候，他们旁边不会出现任何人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要请同学来帮忙做哦。好，来，那看一下吧。现在呢？聪贤老师在操作另外一台平板，一样使用什么工具？选取工具呢？点这个六边形要做移动。那我现在在移动哦，各位看一下，看什么呢？你有看到这边有出现吗？哦，右边的人在这里呢，你看见吗？这是一个同学。接下来我要使用笔电，点一下三角形，哦，点一下三角形，点了以后呢，我移动了三角形在这里。那看一下上面这里就出现什么？笔电是另外一个同学耶。那这时候呢，我还有一台平板要做哦，还有一台平板呢，我点个一样是点箭头这边，再点圆形，再搬过来这里。好，他说这是陈小光所做的操作，三个人同一起合作完成这个配对的一个工作。这个功能非常非常的棒，这在即时做互动，有点像我们平常需要上课的时候，你请这个同学来做这件事情，来黑板上面画一样。另外一个同学，那这边特别强调，我们把步骤再讲一遍吧。第一个，要先切换到老师的白板给大家，就这一颗，这一颗要红色切换到这里。第二个，要把编辑功能开启。第三个呢，在 My Viewport 线上课程这里点选这个呢，选哪一个呢？选这个，把即时协作编辑功能开给他，那么他就可以来做配对互动，就像平常我们在上课一样。各位是不是觉得很棒呢？这跟着是远距教学离我们实体教学真的是越来越接近啊、哦，这效果而且非常棒。重点是什么呢？来，这边再补充一下哦，这边可以录影呢，我们整个操作过程都可以被录下来，而且这档案也可以储存下来。来，那就请各位练习一下吧，练习这个即时协作编辑的强悍功能。